银府里，尹成善静静地站在尹大学士面前，珠帘随着微风发出清脆的响声。在珠帘背后是尹大学士的夫人，在他身边掌扇子的是年约30多岁的清秀妇人，是他生母李氏。尹大学士一拍桌子道：“你给我再说一遍，什么做不到啊？不过是让你五弟拜进宝亲王的名下。”你如何做不到？师父说过，我是关门弟子，不会再收徒。混账！你恳求你师父不就成了？你五弟聪慧过人，你师父定会喜欢他。尹成善自嘲般地说道：“儿子一介庶子，哪有能力安排五弟的事儿啊？他既然聪慧，还拜不得师啊！”尹大学士将茶盏扔到了尹成善的身上。孽子，连我的话都不听了。如你母亲所说，你眼里根本就没有我这父亲。来人，拿藤条来。你哪怕将来做了阁臣，也是我儿子。李氏跪倒哭求：“老爷，饶了四少爷吧。”他顷刻间泪眼迷茫。十几岁的少女流眼泪还能让人疼惜，三旬的李氏哭泣只会让人感觉到她的软弱无能。茶水烫得尹成善胸膛刺痛，但最疼的是心。他眉头低柔说过，他不过是尹学士9岁后的产物。杨氏看着尹成善被打，心里异常的痛快，悠闲的品茶。娘家哥哥的嫡女配给他，可惜了。不过兄长有意抬举他，杨氏记得侄女眼下有泪痣，不容易嫁人，就因此尹成善才能娶到她。侄女才学平庸，但好在一点，极听他的话。杨氏绝不会让他娶个门第高有才名的妻子。藤条落在尹成善的后背上，家法。尹大学士是要面子的，岂会往尹成善的脸上招呼？天地君亲师，他说的话尹成善违背便是忤逆不孝。他若是上了金殿参一本，尹成善会被革除功名。尹大学士越发毫无顾忌地挥舞藤条：“你去还是不去？”尹成善垂头，生母一阵阵的哭声求饶声似要将他整个人撕裂。庶子在尹家是没地位的，仅仅比仆从略好一些。不是他进入书院读书，生母李氏怕是连个姨娘的名分都没有。哪怕他给尹大学士生了2子1女，他的弟弟……尹成善咬住牙根，后背的疼痛抵不上心痛。尹大学士这一顿家法，尹成善明白很多。无论他官做得再高，才名再是显赫，他都是尹家的庶子。你还期望什么？尹成善黑色的瞳孔一丝妖异的光亮闪过。李氏抱着杨氏的腿苦求：“太太，求求您了，求求您饶了四少爷。”杨氏嘴角翘起，外人说尹家没规矩，杨氏不是不知道，但他可从没阻止过庶子庶女的出生。庶子生出来是给他的儿子铺路的，庶女也可换取足够多的好处。满京城谁家有尹家规矩嫡庶严格，哪家当家主母有他贤惠？尹成善有逐渐脱离掌握的嫌疑。杨氏先将这股邪气掐灭了，不咸不淡地说道：“老爷，饶了老四吧，他还得带老五去见宝亲王拜师呢。”尹成山猛然抬头望向珠帘后，杨氏悠然地靠着软垫：“是不是啊？莫不是我说错了？”“母亲说的是，我会带着五弟去见师父。”杨氏道：“本来拜师的机会也是你五弟的，当初我不知道宝亲王的身份，
才让你得了个便宜，你也别怪老爷打你。明知道他是宝琴王，却瞒着家里。如果不是在麝月围场，你想将我们隐瞒到几时啊？欺瞒父母，不顾宗族，老爷为你好才打醒你。换个狠心肠的父亲，直接将你族谱除名，或者让御史弹劾你个不孝大罪，到时候你十年寒窗得的功名可就……杨氏用丝绢绣着梅花的帕子擦了擦嘴角。你得听父母的话，知道吗？没有尹家，没有老爷，哪来的你啊？尹成善垂头，低低地说了一声：“谢母亲好意。”杨氏得意地一笑，名扬天下的才子又如何，在他面前就得跪着。杨氏对尹大学士道：“既然他认错了，这顿家法也没白挨，妾身给老爷求个情，剩下的就免了吧。”尹大学士放下藤条：“就依夫人。”尹成善缓缓地说道：“谢父亲。你明日带着老五拜师去，为他你得尽心尽力，知道吗？”“是。”尹大学士摆手道：“回去歇着吧。”“是。”尹成善起身，面色比平时略显得苍白一些，丝毫没有在外面的意气风发，恭谨如同木偶一般。“父亲母亲，儿子告退。”在他退出房门时，听见杨氏的声音：“哭什么？还不伺候我用药？”“是，太太。”李氏忙接道。尹成山眼角的余光看见李氏捧着痰盂，在杨氏身边的三位有名分的姨娘齐齐跪在杨氏身前，一人捧着药碗，一人捧着清水，一人捧着糖罐。尹成善走出房门，鞭痕蹭着亵衣，丝丝拉拉的疼痛。随行的墨玉想要上前扶住他，尹成善摇头：“我自己走回去。”杨氏院落里种植着一株株海棠，树下传来男女嬉闹的声音：“好姐姐，好姐姐，让我尝尝你嘴上的胭脂。”“五少爷，您得追上奴婢。”“五少爷。”树影中是一名十三四岁的身材略显得臃肿的少年，搂住了一名清丽透着艳俗的婢女亲嘴儿。尹成善停了一会儿，院子里胡廊下的妈妈奴婢视若无睹，又有些理所当然的样子。尹成善咳嗽了一声，奴婢推开五少爷尹成志：“是四少爷。”尹承志抓住他的胳膊往怀里一带，毫无愧色地说：“四哥若是想尝尝味道，我把他送你如何？”婢女惊讶：“我已经是五少爷的人了，怎能再跟四少爷？”“没关系，我同四哥是兄弟，四哥不会介意你不是完婢。”尹承志高高挑起眉头：“四哥。”尹成善忍着挥拳的冲动快步离去，身后是尹成志得意的大笑：“探花郎又如何，还不是个没尝过女人味道的厨，哪有本少爷会疼人呢？”在外面威风八面意气风发的尹成善，在尹府里是个可怜的庶子。回到止学园，一明两暗的屋子，没耳房，没天井，没小厨房，院落收拾得很干净，但也显得有些简陋。屋子里的家具摆设也都用了好些年，书柜腿漆皮剥落，露出木头的原色。尹成善将最大的明亮的一间屋子做了书房，两间偏房一为卧室，小一些的留给他身边的两个小厮居住。
锦城上的一切起居全都有两个小厮墨玉墨竹伺候，扫地打水洗衣服等等都是他们做。原先还有个两名丫头，前年时被杨氏配人了，杨氏送来妖妖娆娆透着水性的婢女都被尹成善用计吓跑了，只学员就有他们主仆三人。还有个上了岁数的老妈妈送饭，在尹家她想吃点什么免谈。尹成善的俸禄被杨氏收入宫中，尹成善趴在书房角落的木榻上脱下染血的亵衣，墨竹打水，墨玉给他清理伤口和上药，皮肉翻起，血痕狰狞。墨玉将药涂在伤口上时，尹成善的后背绷紧，闷哼了一声。过一会儿，顾作轻松地笑道：“好几年没被父亲打了，忘了疼痛的滋味。”四少爷，唉，墨玉墨竹抹眼泪，您何必同老爷硬扛呢？不这样，我娶不到他。尹成善苦笑，我没告诉他在尹府会过的日子，想说张不开口。六小姐聪慧过人，会明白少爷的良苦用心。是良苦用心的欺瞒，他就算有了完全的准备，也不一定能料到太太。尹成善苦涩的笑意越浓，外放是他的出路，即便在京城更容易接近陛下，尹成善也想着离开京城，这种日子他过不了，他也受够了。尹成善披上衣服走到书桌前，夜以继日的苦读，书桌上的漆落得最多，木头本色上有些地方染上了黑色。尹成善将早就写好的折子取出，对尹大学士彻底失望了。他翻开折子仔细看了一遍，再次提笔在折子上补充着。墨玉将蜡烛点燃，现在已经好多了，以前每月发放下的蜡烛熬不到月中就用完了，尹成善不到万不得已不会用蜡烛照明，夏天偷些灯油，冬天用炭火，因有了玻璃窗户，不用凿墙引月光雪光。墨玉揉揉眼睛，四少爷就是这样熬过了最难熬的几年。四哥，宝亲王就住这里啊？尹成善在一处三进的宅子前停下，穿着鲜亮簇新华服的尹承志不敢相信地看着面前的宅子，得体的打扮显得他多了一分名门公子的做派。尹成善说：“师父从不以宝亲王自居，怪癖啊。”尹成氏嘟囔，尹成善领着他进去。尹承志对着坐在书房的老头恭谨的行礼：“见过宝亲王。”“滚，你给我滚出去！”老头的怒吼吓坏了尹承志。尹承善低头，嘴角勾起，他提醒过他了，料想他也想不明白。尹承善劝道：“师父，你是不是想去法写经书啊？”尹承善闭嘴。老头摆手说：“把他给我扔出去。”“是。”门外的两名书童走进来，别看不高但力气大，两人拖着尹承志就往外面走。“宝亲王，我是来办事的。四哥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，父亲的命令你敢不听啊？”尹承志被扔出了府门，大门重新关上，沿路的行人大笑他的狼狈。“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领个猪头来做什么？”“是父亲下的命令。”宝亲王冷冷地看了尹承善一眼：“你什么时候这么听话了？”尹承善垂着脑袋不吭声。宝亲王发了一顿火后：“再领着不相干的人来，我把你也……”宝亲王几步窜到尹承善身后，扯开徒弟的衣服，
后背的血痕触目惊心，宝亲王声音有些颤抖：“他打的？师父。”宝亲王坐回椅子，合眼说：“你的亲事，我给你解决。”尹成善不见喜悦，跪在宝亲王跟前：“师父，徒儿错了。”你没错，错的是你父亲。宝亲王扶起徒儿叹息：“唉，往后有什么话只管同为师说，别弄得血淋淋的。为师岁数大了，守不住。”师父。尹成善羞愧地低头，宝亲王拍拍他的肩头：“从射月围场回来后，大太太的身体一直不是很好，丁柔及笄的日子越来越近，太夫人总不能让大太太拖着病体给丁柔操办，传扬出去对丁柔没有好处。因丁柔是公知的养在他身边的孙女儿，早已经不管事儿的太夫人让大太太安心养病，丁柔的成年大事儿全部由他操持，大太太想要反驳，见太夫人的坚持，也就歇了心思，全权交给太夫人。太夫人不肯委屈了丁柔，各项布置不弱于嫡女及笄。好在丁柔是丁栋最后一个成年的女儿，身下无嫡女，太夫人即便出阁，别人只当她疼惜女儿。何况丁栋是二品吏部侍郎，丁柔生母是良家妾，丁家今非昔比，一切布置也交代得了。除了二太太钻不溜丢的私底下说了几句外，丁府因丁柔的及笄之礼，处处透着喜气。还要再洗啊？我都洗了三遍了。柳小姐，这可是您成人的大日子，按照祖上传下的规矩啊，还有两次。坐在浴桶里的丁柔摸着已经非常光滑的皮肤，再泡下去会不会泡肿了啊？这到底是好事儿还是折腾人呢？谁立下的这规矩啊？一大清早，丁柔被太夫人派来的刘妈妈叫起来，然后被按在了浴桶中，一遍一遍的洗澡。程松元从来没这么热闹过，涌进来一众丫头生火烧水，有条不紊地忙碌着。丁柔实在是觉得没什么必要，不就是带个簪子预示着成年吗？可以嫁人了吗？又泡了两遍后，丁柔趴在软榻上，刘妈妈拿着珍贵的玫瑰水涂抹在丁柔身上，手法跟现代按摩有的一拼。丁柔舒服地眯着眼睛，虽然泡了好几遍，但皮肤很有弹性，如同上等的羊脂白玉，散发着温润的光泽。每一遍的泡澡水都是不一样的，丁柔也不知道他们在里面放了什么，颜色上有区别，直到最后一遍才是带着花瓣的清水。兰心拿着帕子给丁柔搅干头发，刘妈妈轻叹：“哎呦，六小姐身上真真是干净啊。”“每个人的及笄里都这样吗？”丁柔披上亵衣，刘妈妈笑道：“哪能人人如此啊，就算是咱们府上，也就嫡出的大小姐、五小姐有，六小姐是太夫人养大的，您放心，旁人说不出什么来。老爷、老太爷都是赞同太夫人如此安排的，大太太疼你也跟亲生的一样，盼着您有个体面的及笄之礼。”在外面，太夫人身边的得力的赵妈妈教训训练一会儿陪伴丁柔的婢女：“太夫人雪片一样的将请柬给送出去，一会儿来的人准保多，你们跟在六小姐身边的丫头把皮都绷紧了，做错了事儿，丢了六小姐的脸，仔细你们的皮。”丁柔身边的丫头不多，老太爷喜欢静，她除了兰心雅菊大丫头之外，就有两三个清扫房屋的小丫头伺候，但现在丁柔的屋子里起码站了二十多个丫头，
体态个头都很相仿。兰心偷看，暗自吐舌，不知道太夫人费了多少的心找来的丫头。也不是费心，你忘了五小姐姐及时好像就是他们，换了两个人罢了。因姐妹的及笄礼，出场的只能是已经成年的姐妹。丁柔并没去看丁叔代簪，对当时的热闹也只略有耳闻，具体的流程丁柔不会问，丁叔也没同他说过，所以当丁柔看见木榻时，表情有些僵硬。不穿绣鞋呀？太祖皇后是魏晋名门之后，太祖皇帝也是名门后裔，他们极为推崇魏晋风骨，说是唯有魏晋时才是真正的汉人。小姐及笄，少爷冠礼，都是言于魏晋，木榻是必须穿的。丁柔嘴角抽搐了，魏晋风骨是很好，但魏晋时狂人也多，难道他们在鼓励百姓喝醉后裸奔，还是半夜三更在坟头高唱情歌呀？太祖皇后也许是名门后裔，丁柔可能会相信，但太祖皇帝一个范思言起家的人，说什么名门后裔？穿木榻走路是不是声音太响了？刘妈妈摇头说，奴婢教您如何走路，只要找准方法，走起来很轻，以六小姐的聪慧，一会儿就能学会。刘妈妈将木榻穿在丁柔脚上，扶着她起身，丁柔只能无奈地练习走路。穿惯了绣鞋再穿木榻，不说非常的不习惯，丁柔觉得不是很舒服。及笄是成人礼，用弄得如此复杂吗？丁柔一边练习走路，一边暗自非议着太祖帝后，怎么他们也成形式主义了？这不是折腾人吗？丁柔瞄到丫头手中捧着的托盘上的衣物，轻声问，穷苦人家的女儿及笄也这样吗？太祖帝后得政，如果贫穷人家办不起，可到当地衙门申报，衙门送去衣服、木榻以及簪子，在大秦无论平民百姓还是达官显贵，成年这一日服饰穿着是一样的。如果有地方官员违背此德政，是要重罚的。丁柔记起在大秦过年时一样要穿统一的服饰，这是给一个民族打下了烙印。封建朝代多，服饰每个朝代都不一样，太祖帝后铁腕推行这些民族服饰的措施，只要深入百姓心中，即便大秦帝国灭亡，也许也会传承下去。